管做 TK 还是其他社媒账号，拥有一个干净的运营环境很重要。本期就讲解如何获取和使用极度纯净的美区原生住宅。来到量子跃动官网后，可以看到有多个地区可以选择。这里以美区举例，他家美区的 IP 纯净度非常高，基本都是极度纯净的 IP 资源。购买完成后，来到个人中心提取使用。下面需要使用指纹浏览器进行配置。打开指纹浏览器，点击新建浏览器，名称根据使用场景备注一下，向下滑，代理类型选择 SOX5，依次填写购买到的 IP 信息。填写好后，点击检查代理，出现绿色字符证明 IP 是通的，点击确定。可以看到已经创建好了一条环境。打开创建好的这个环境，地址栏输入 IP 检测网址，检测下 IP 的质量，可以看到是极度纯净的美区 IP。这样极度纯净的环境就搭建好了，后续只需要在这个窗口内进入 TK 或其他社媒平台，就可以轻松开展业务啦。